就这个车，总占我车位。 哦，哎，是我车位，你把车挪一下呗。挪位？大哥，我这车位是你的，是你的？写你名儿了？还是你叫他，他能答应你啊？已售车位，请勿占用，你看不见吗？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看不见？那你瞎吗？搁哪说话呢？今天我打你？干嘛呢？ 两个小妹妹这么好看，温柔点。我没风，在这给你顶吧，赶紧把车挪走。这车我俩今天就不开走了。我看你那帽子咋的？你说你停一天两天也就算了，你总不能天天停我这吧？怎么的？我这风水好吗？对呀、啊，我就喜欢停这儿，而且这是美女的车位。这么多车位，你为什么就在这跟我坐呢？对。 因为哥哥喜欢你啊，要不然陪你们哥俩玩玩。我操！你敢打我大哥？来，你打一下试试，你知道他随你朋友吗？你敢打我，臭娘们儿！我不管你是谁的女朋友，今天我就停这儿了。你也太不讲道理了，这车位是我的，你凭什么不挪走啊？就因为我是女的好欺负吗？哟。 还挺有性格，既然你说我欺负你了，今天我就要你知道什么叫做欺负，让我们哥俩跟你好好玩玩。你们干什么？也太过分了吧！ 看着没，这才叫欺负人。今天咱们哥俩给他洗洗车，洗车得算我一个呀，大哥。你俩玩的有点过了。真过瘾呢，玩过了吗？这才刚开始。我告诉你，这到处都是监控，你胆子可不小啊。你吓唬我俩呢？我告诉你，这里的监控。 我大哥分分钟就能删除掉。我再问你一遍，车开不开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吓死我了！我再最后问你一遍，你到底开不开走？不开走。那你姐夫害怕，告诉他，我在这儿玩儿欺负你。喂。姐夫挂了，你别着急，慢慢走。我跟我姐在地下停车场被人欺负了，你快过来呀！你等我，我马上到。咋的呀，这哥？这车从哪儿？哎呦，可吓死我了！我太害怕了。你今天就是把天王老子叫来了，也不好使。大哥，还吓唬咱？感情咱们被吓大了，斌子。 今天你俩是谁呀？车是你弄的，敢欺负我姐？你呀？老公，就是他占我们车位，还欺负我们，你看把我车弄的。媳妇儿，亮点。嗯，来。小偷，亮哥，什么安排？通知这两位业主，咱们出双倍的价钱，把这俩车位给我收回来。 妥了，亮哥，把这个车给我堵上。好嘞，哥。你什么意思？赶紧给车给我挪走。哥，跟谁指手画脚的？
刚才不挺狂吗？把对那俩女孩的劲儿整出来呀！大哥，你没吃了啥？现在知道叫我哥了。